剑如鞘，月光皎，剑隔雨落眼角，此心了却听闻，幽州老爷寂寥，白衣人锁也老，月色浓就正好，天下是何方一剑挑。你是何人？我是你老子。你下课来去，三次跪月抵过九州二两米，今日就算我死在这儿，也要拉你一起陪葬。一帮臭蝎子，也配知道自己的姓？老子是你祖宗。自己山庄中，周武帝愿领将赵国举高招。军令好，是一个一个来，还是一起上？周瑜公子打你上路，老子想下去，想当初天下没人拦得了。这么好的夜色，非有人要以性命相搏，真煞风景。剑如鞘，月光皎，你不会以为我闯进天窗靠的是你德夫人吧？还没见到淑女，就算天王老子也休想跟我下庄。就正好，故土一样，故土不尽，既然可以陪我一场天子书已经不是十六岁的少年了，你说的太平盛世大不了有人看不起子书先生老爷，在九泉之下等他。这谁想的？先生又惊又恶，我自己早先我也没想过建筑那个肆意妄为的黄石天会被逆反洗脑过十年，既然不是，何必慌张？我的人生只有两个选择，要么好好的活，要么好好的死，没有人可以逼我走第三条路，各自一起各走各的路吧。希望江湖里的永无再见之期。雨歇，天光已亮起，落子在